这都是海生的功劳，要不是他见多识广，这个万利无采，恐怕永无出头之日。好好，干得漂亮，值得表扬啊！不是，主要是上回您批评的好，现在公司正是困难时期嘛，我们都应该更加被努力。谢谢，谢谢大家的支持啊！ 行了，老婆，别赶趟了，走吧，都回去干活去。走喽，拜拜，拜拜。下午带上盒子，我带你去见专家。好。哪儿啊？去了你就知道了。 怎么是您啊？有什么不对劲吗？易江没说带我来看的专家就是您。易江，嗯，你为什么不和郑岩说清楚？没为什么，我喜欢。易江一贯如此，你别介意。没关系。 这是我的办公室，我平时就在这儿上班。真清静，你在写字楼可舒服多了。请坐。写字楼太吵，我喜欢清静。王先生，您这个心爱之物是？这是沉香木雕的。 本来牙雕最贴切，但是我最喜欢沉香对身体的益处，通关开窍，温肾纳气，所以我把它握在手中，让你见笑了。晚辈不敢，沉香确实有益身心。易江说，你有一个盒子，带来了吗？带来了，我看看。 就是这个，真是精美绝伦，巧夺天工啊！这是明中期的东西，是宫里的御用之物。古人的智慧，真是超凡入圣，让我们这些现代人汗颜呐！爸。 又后古薄今，动不动就大发思古之情，你让古代人造个汽车给我瞧瞧。风马牛不相及，这两回事儿嘛，这是。老跟我们说不要识古不化，不要识古不化，我看就你最严重。<笑>我是老脑筋了，你们年轻人不要像我这样啊。您说的对。爸，您找到土眼在哪儿了吗？这个机关的机理来自于九宫八卦。 土眼是两个，而不是一个。什么？怎么会有两个土眼？因为这是宫里的御用之物，要暗合面南背北之意。哎，九宫八卦图你们都知道吧？哎呦，爸，你别什么八卦了，说了我们也不懂。你就直接说那两个土眼到底在哪儿？你呀，就是不求甚解。呵呵，这。 就是两个土眼的位置，这是离九宫的位置，这是坎一宫的位置。离九宫和坎一宫正是面南背北之意，啊。
这么说，要解这个图，必须同时移动两个图岩。对，看啊，这是第一步，下面还有80步，步步都不能错。爸，你就给我们演示一下吧，我知道您老已经心有成竹了。我试试看吧。嗯。谢谢。李佳，嗯，这盒子里有一张照片，照片上是一对男女，好像是结婚照。那是郑岩他父母的照片啊。我听说郑岩的身世很曲折。你听谁说的？我听你说的。我什么时候说了？你没头没脑的话说的太多了，说完你自己都忘了。郑岩的身世怎么曲折了？啊，他很小的时候，他妈妈就去世了，是他舅舅把他带大的。那他父亲？没人知道。怎么会不知道呢？他妈没说，自然就没人知道呗。朱伯钦是我爸，不可能，绝不可能。他是被一间假货害死，是一间住房，朱伯钦的高仿。我一定会找到朱伯钦，还你一个公道。啊！你们看看，这就是住房的案基。朱伯钦。这孩子也不容易啊。爸，你看出来了，那你以后多关照关照他啊。我对晚辈都关照，对郑岩也不例外。爸，郑岩就是个例外，答应我一定好好关照他啊。好，我关照他。这盒子里除了照片啊，还有两本小册子，日记本呗。不行。那是什么？我没看清楚，我想去看看。哎，爸，你别看了，人家的东西你干嘛那么好奇啊？我好奇怎么了？这盒子不简单，既然是我给他打开了，我看看怎么了。嗯，爸，我说你怎么跟个孩子似的。走走走走，咱们看看。没事吧？没事，没事，我还好。郑岩，这箱子打开了，是不是解开了你很多的谜团？也不是，谜团反而更多了。
那你跟我说说，我来帮你分析分析。我，郑岩，要不咱回公司吧？哎，好。哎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。我说，你们现在就走吗？啊，不打扰你了。哎，留下来吃晚饭吧，我都让人家准备了。爸，你这真是的，请人吃饭不事先说一声，你也不知道人家有没有时间啊。我现在说晚吗？你不想留郑岩到咱们家吃饭吗？郑岩，要不在这吃吧，跟我爸多聊会儿。不好意思，我还有点别的事儿，改天吧。好好好，以后常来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事儿吧，我没事儿，你别问了，我什么都不想说。那咱们别回公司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好吧。起来就是郑岩的爸了。哎呦，这个混蛋原来长得这个德行，哪天让我碰到，我非揍扁他不可。别胡说，我说错了吗？没错，这个人不光是个混蛋，还是个坏蛋。你说什么？他叫朱伯琴，我师父就是他害死的。啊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他在古玩行里面名头很大，但不是什么好名声，几乎就是臭名昭著。他是造假的高手，他做的东西就是珠仿。我师父就是因为打眼收了一件珠仿才自杀的，这件事情跟他有直接的关系。他真是害了不少人。
28年前，他因为倒卖文物，被判了10几年刑。等等，28年前，就是生的那年，是不是？对。这就对上了。当初华英死活不说那人是谁，就是因为他是劳改犯，刚被抓起来，真是。这个华英就是他给害死的，这个害人竟我饶不了他。舅，舅妈，这件事情我不能瞒着你们，但是你们千万不能说出去。哎，知道。你放心。啊，懂，我们不会说出去的。哎，这事儿千万不能让丽银知道啊，不能让他知道，真的。哎呀，对啊。郑岩的爹害死丽银的爸爸，这么说这是杀父之仇。哎呀，这别说结婚了，弄不好得闹出人命来。行，你打住吧，别在那胡说八道了。我没说错呀。哎呀，你不说没错，一说肯定错。你这老婆子，我。真是，你还走？哎，郑岩，你瞎说，就是。您怎么了？朱伯琴有一个儿子。什么？是郑岩。啊？您怎么知道的？那机关盒子里有朱伯琴和他母亲的照片。那郑岩知道朱伯琴是他父亲吗？以前肯定不知道。朱伯琴呢？知不知道自己有这么一个儿子？朱伯琴没有跟我说起过。光凭一张照片，不一定能说明什么问题吧？最关键的是，那盒子里有一套秘籍。秘籍？嗯。什么秘籍？很可能是朱坊的秘籍，就是做高仿的秘籍。我以前听朱伯琴说起过，说是他师父留给他的，但是我没有见过。这套秘籍有什么用处吗？用处可大了去了。这套秘籍记录着历代官窑瓷器的用料配方、烧制工艺的流程、器形图案以及纹饰笔法，是一套独门秘籍。我一定想办法把这套秘籍弄到手。既然这东西对您那么重要，采用一点非常手段，我看也未尝不可。绝对不可，这也是我的底线，不管做什么事都要做得体面，万万不可用下流无耻的手段。郑岩有了这套秘籍，朱坊对他就不再是秘密了。什么意思？除了我，他也能认出朱坊来。能认出来又怎么样？反正朱伯琴现在已经疯了，以后也不会再有朱坊出现了。谁说不会？你好。哎，你们这公司有一个叫郑岩的吧？嗯。你找他吗？我不找他，我要找你们领导，我要揭发他，我要举报他，制止他这种贪污腐败的作风。贪污腐败？你跟我说就行了。行，那我就跟你说。我告诉你啊，郑岩就是你公司的一个大骗子，你知道不？前几天啊，他上我家来看翡翠，故意的把这钱压得很低，说我家的东西不值钱。可没两天呢，他就带着一个老板，用了30000块钱把我这些东西都买走了。过了两天呢，我儿子回来了。我儿子跟我说呀，他去过那鉴定行，已经鉴定过，说我家这东西呢能值几万呢。你们说，他这是不是贪污？啊？你们要坚决的制止才行啊！吴大妈，我想你是不是搞错了？郑岩他不是这种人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在社会上啊，这种人太多了，他们善于伪装，隐藏在革命队伍内部，他们把你们都骗了，知道吗？那行，您放心，我们搞搞清楚。如果事情属实的话，我们一定会严肃处理的。好，那我就等着。谁呀？哪个男的给你打电话呀？
吴大妈。啊？吴大妈？哪个吴大妈？就是你跟郑岩去看他们家翡翠的那个。哦，是他。不是，他有什么问题？你们看的货成色怎么样啊？很一般。不说实话是吧？一般就是一般，这有什么可隐瞒的呀？你们先说成色很一般，然后你们再去收，对吗？不可能，公司有规章制度，我们不可能干这种事儿。你真不知道？反正我没干。那郑岩干了吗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我跟你说实话啊，我对翡翠确实不在行，也就只能看一个大概。我觉得那东西确实很一般，但郑岩人是内行，他说那东西不好，你说我应不应该相信？反正郑岩绝对不是他们说的那种人，我告诉你。再说了，吴大妈的丈夫是急等着用钱去做手术。不管怎么样，郑岩也不会在那种时候去挣别人的救命钱，好吗？还有这种事儿？反正我是相信郑岩的为人。你把这件事情最好要弄清楚，别让郑岩背这种黑锅。郑岩在哪儿啊？那个，在鉴定室。哎，他那事儿你怎么就都那么上心呀？什么事儿？你得请客吃饭啊。请客吃饭为什么呀？发了财了还不请客呀？我发什么财了？哎，我问你，吴大妈那翡翠挣了多少？什么就挣了多少啊？你怎么知道这事儿的？没有不透风的墙，你做了就保不齐别人都知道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可没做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知道这事儿违反制度，但是事出有因。你可真能沉得住气啊！吴大妈都打电话来举报你了，电话就是我接的。人家几十万的东西，你三万块钱就给收了，这就是你说的事出有因吧？什么几十万的东西，统共值不了两万块钱。人家儿子回来了，以前做过鉴定的。行，那咱们现在去找他儿子，让他把鉴定报告拿出来。那么麻烦干嘛呀？东西在哪儿？你让我看一眼不就得了？好，我现在带你看去。走。彭老板，哎，来了，兄弟。哎，怎么的？你把上回收的那几件绿头拿出来看看。啊，你说那几个镯子跟那项坠啊？你在这卖了不少东西吧？没错。彭老板，你拿，人家那都卖了，卖了，这么快就卖了，卖多少钱啊？两万多点儿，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见利就走呗。听懂了吧？不是，这姑娘要是喜欢翡翠，我这有好的呀。来，根本就不是你想的那样，我根本没干什么缺德事儿，你怎么就不相信呢？哎，真够笨的，我早就应该知道东西根本看不见，你们是串通好的。那东西确实是卖了，你要是不信，咱可以到吴家去，让他儿子把那鉴定书拿出来，咱看看。要去你自己去，我不想管这事儿。那我得弄清楚啊。随便你。那算怎么回事儿？那等等，你等等呢，我给吴家打个电话，行了吧？喂，吴大妈，我是郑岩啊，我。你以后啊，别给我来电话，我不想跟你这种人讲话。我呢，奉劝你一句，别一门心思为了发财，净走歪门邪道，知道吗？哎，那海生当时也在场，你可以问他呀。我问过他了。他怎么说啊？他除了拼命帮你开脱，还能说什么？他没告诉你那些都是什么货。他跟你说的差不多，他根本就不在行。最终还是你说了算，不是吗？
是。郑岩，我送你一句话吧，我爸经常挂嘴边的，眼睛是黑的，心是红的，不能因为看见一个小破罐子，眼睛变红了，心也变黑了。啊，行，我记住了。老张，怎么样了？老张，买到手了，你看看。哎呦，老张，你就偷着乐吧啊！我跟你说，你别看这个象坠个头不大，可它是真正的和田籽料，种好水头好，绝对是极品。这几个镯子也是上品。我跟你说，前两年我们公司就拍过这么一个象坠，成交价是20多万。20多万？那可不是。我告诉你，最近翡翠行情不太好，你先稳稳，别急着出手。等过两年行情一涨，我就帮你上拍，到时候赚他个十几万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海城，你真够仗义的。我老张这辈子认识你，还愁发不了大财啊？哎呦，您要真想发大财，就把它好好留下，收起来吧，咱喝酒。听你的，好好留着。这是一点意思，别嫌少啊。哎呦，老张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？我实话告诉你，我是想交你这朋友，你这么弄就太见外了，赶紧收起来吧。这是规矩，亲兄弟明算账。哎，这回就算了，等下回咱们再说了好东西，再按规矩来办事，行吗？先收起来吧，喝酒了。海生，嗯，我看出来了，你是干大事的人。您还真说着了。我生下来就是要干大事的人，您就等着瞧好吧。干！这间房门我永远锁着，除了我谁也没有进来过。把柜子打开。哎，这些瓷器都很贵重吧？是啊，每一件都是精品，价值连城啊！这么多呀？您什么时候收藏了这么多官窑瓷器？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啊？那时候你还没来呢。那少说得有十几年了。黄先生，我真没想到，您还收藏了这么多官窑重器呀！他们是官窑不假，
可是前边要加上一个访字。访官窑，这些瓷器可以值上他几个亿，也可以分文不值。您的意思是，这些瓷器都是假的呀？刘闯啊，我跟您说过多少次了，古玩没有真假之分。看来你还是没有领悟。市博物馆的那个花鸟粉彩大瓶，齐三爷砸的那个青花大罐，还有这些瓷器，全都出自一个人之手。您是说朱伯琴？对，这些东西都是朱房。对，全都是朱房。本来这些瓷器我并不急于出手，打算细水长流，一件一件的出手，手头紧了我就走上一件。可是突然发生了变故，朱伯琴活着倒不是一个大的问题，关键是突然又冒出来一个证言，而且他又拿到了朱房的秘籍，用不了多久他就能认出朱房来。我们不能再等了，必须抓紧时间出货，一把走掉。一把走掉，这恐怕有难度吧？这市面上一下出了这么多官窑瓷器，而且还来历不明，这谁敢买啊？关键的问题就是来历不明，所以我们必须把它们包装一下，让来历不明变成传承有序。包装？怎么包装啊？送他们出国留学。是不是在监狱里面有朋友？你要干嘛呀？我想再弄点那个朱伯琴的资料。你到底想知道什么呀？所有的情况都在那份资料上了。我就是想知道他出狱以后的下落。我说你是不是精力过剩啊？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找点事儿给你做。哦，那我。反正我得找着朱伯琴。就算找着他，你也不能拿他怎么着。古玩行里假货横行，不光有朱坊，还有驴坊、猫坊、狗坊、牛坊，你管得了那么多吗？我现在不怕朱坊了，有朱坊，我大概都能认出来。吹牛！我还真没骗你。你不会是突然得到了一本什么武林秘籍吧？不能说。行，我帮你看看吧，万一要是假的，你可别走火入魔啊。没问题呀。哎，有人想撞南墙，我拉也拉不住。那你等我消息吧。拉什么呀？拉什么呀？我帮你拉，中不中？啊？说了你也不懂。嘿。我为什么就不能懂啊？你这人 IQ 太低，理解不了。IQ， 我有 EQ， 行吗？哎，老唐有任务找咱们，去他办公室，有任务。嗯，好。下个礼拜，著名的藏玉大家葛振邦先生要举办一个私人玉展。郑爷。你去盯一下，看葛先生有没有要出手的意向。海生，
和易江，你们两个去一趟海南，那边有个货主啊，要出手一对明代假灯。啊，好啊。常总，嗯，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海南呢，我去。嗯。易江和海生去盯那个玉展，海生对那个玉展已经期待很久了。对。我确实是一直很期待去见识一下老葛家的藏玉。哎，也行，那你们就换一下，好吧？好，我不用换了，我去海南就行。哎，难道你不想去看看老葛的藏玉吗？特别好。我对玉本来也没什么兴趣。不是，东西特别好。我看这样吧，海南呢，因为路途也比较远。还是两个人去好一点，啊，就这么定了，你们准备去吧，好吧。你想办私事儿，不用跟我说。不是我的意思是说，我想一个人。哦，明白了。谢谢啊。客气。非要去海南吗？那地方有什么好玩的呀？哪是我要去啊？那不是唐总让我去吗？啊，你要真不想去，人唐总还能强迫你啊？我总不能出尔反尔吧？要说你跟唐总说去啊？我跟他说，我跟他说得着吗？我真是都是革命工作，只是分工不同而已，别总挑肥拣瘦。行，里外都是你有理啊。那晚上游泳去吧。今儿不行。今儿怎么又不行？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你把我当不当你的教练呀？自从我收了你这徒弟，我一件本事都没教过你。哎，我心里挺不好意思的，我告诉你。你怎么回事？你别着急，来日方长，机会有的是。机会有的是。你老实跟我说，你最近这段时间你去游没游过泳吧？你肯定去过吧，对不对？就没叫我。你怎么那么事儿啊？叫上你不合适、啊。你才事儿呢，怎么不合适？怎么不合适？哎，不合适，怎么都行，反正你就不待见我，我知道。不让去。海生，你有空吗？我想请你出来坐坐，不要告诉郑爷。自己游去，别淹着啊！先生您好，请问您需要什么？咖啡吧。好，请稍等。谢谢。瘦了啊？什么事儿？你来郑言知道吗？不知道呀。我是怕他误会。啊，理解理解。我是担心他会爱上别的女人。啊？你觉得有没有这种可能性？不太可能吧？你这说什么呢？李嫣，我跟你说，你必须得相信郑嫣，他可不是那种没有原则的人。也许你不知道，我跟郑言是从小青梅竹马一起长大的。在我的世界里，除了他，没有任何男人，也不可能有任何男人。当父亲死后，郑言就是我的全部，我不能失去他。如果失去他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过。你真的想多了，
真的肯定没有事儿。郑岩什么事情瞒过你呀？对不对？你看，明天他要跟黄一江去外地看货，我敢保证，回头他肯定一五一十向你汇报。真的。黄一江也要去吗？对呀、啊，他们俩一块去外地看货又不是一次两次了，这不挺正常的事情吗？工作，正大光明的。时间还来得及。对了，爸，有件事儿忘了跟你说了。什么事儿？这事儿吧，还得请您老人家多帮忙。又遇到什么难题了？你不是一直在追查那个厨房的秘密吗？有什么进展吗？没什么进展，我不想再费这心思。我不管啊，反正我答应人家了，自己看着办。你是不是那神奇的传说，羊脂玉得七只水墨画的留白，梦尘的往事藏着美丽的面容，恍惚隔世不知何朝何代。看清无影重重，化为谁？